中国疫情持续延烧，尽管中共当局极力掩盖，但在惨烈的事实面前，很多中国民众都说出了自己察觉到的不对劲的地方。这段时间以来，很多中国大陆的网友发帖说，2025年进入了死亡高峰期。虽然中共当局对民众大量去世的病因十分躲闪，但是不少人都表示，从症状来看很像新冠，很多人以为只是感冒，结果拖成了白肺。在这波疫情当中，年轻人所占去世的比例比较大。河南信阳的民众付先生说，在今年这波疫情当中，他知道的就有几个青壮年无预兆的突然间去世了，而且他们都是中共党员。而且一组中国各年龄段死亡率的数据在网上引发了热议，最让人引发关注的还是千禧一代的猝然离世，其中80后和90后的死亡率分别为 5.2% 和 3%， 排在第1和第3名。虽然中共公安部网安局对此紧急辟谣，并对网友实施行政处罚或者是警告，但是网友们都在爆料说，身边有不少年轻人去世了。有人在山东一家殡仪馆随手拍电子屏上的照片显示，在近日的8个去世的人群当中，竟然有3个人的年龄在14岁到31岁之间。河南省周口村民李先生披露，发烧感冒的很多，很严重，一个接一个的死掉了，医院住不下，很多人很紧张，死了一波又一波，肺炎、心梗、脑梗很多，30几、40几很多就挂掉了，莫名其妙就没了。化名张亮的江苏医师也向海外中文媒体透露，中国有很多年轻人因为患上心梗、脑梗去世了。他说，猝死的多，这个还是蛮多的，因为我从事的工作和这方面有关系。这一类很年轻，30、40岁，按照医学来说，基本上就是心脏方面心梗。其实这个事从疫情的时候数量就变得很多了。像这一类的人，他平时身体还是挺好的，也没有什么基础病，身强力壮的。我们接触发现，他们的岗位不是很劳累，就像是机关事业单位的人员。张亮指出，这种走掉的人，在他医学死亡证明上都会写成心脏猝死，都是心脏骤停。疫情以后，现在大陆这边的人大部分都是亚健康，没有身体很健康的，大部分人的身体指标都有点异常。静源也指出，另外的客观原因，还有一个因素也是不容忽视的，就是社会学方面的因素。80后刚好是中共实施独生子女的第一代人，现在他们基本上是整个中国社会的中间，他可能相应要承担更多的社会及家庭的义务和工作，所以会导致整个80后人群普遍在精神压力和物质身体上的压力方面都相应的比较大一点，这也可能是造成整个80后这一代人他们的死亡率好像特别高。河南省周口村民李先生说，因当地去世的人太多了，加上中国经济萧条，当地很多人为节省火葬的费用，直接改为土葬了。此前一直强迫民众采用火葬的中共当局，面对火葬场爆满的情况，也对民众悄悄土葬的行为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李先生表示，当地农村天天办丧事，哀乐不断，田间地头处处是新坟。他说，一个村庄500、600、700、800、1000多号人，死的人多了。到底死了多少人？我也没统计，反正每个村庄都有，不是这个村庄，就是那个村庄。1公里一个村庄，1公里一个村庄，几百个、几千个村庄，天天都在有人去世。现在去世的都是年轻人，从发病到去医院，然后很快就去世了。有时候医院都去不了就去世了，没有人去反思这个事情。而这也解释了一个问题，即为什么中国人现在明显感觉到人少了。在城里很多人都在问，人去哪里了？街道没人，商店没人，商场也没人。有人说，因为大量工厂倒闭，很多从农村到城里打工的人选择回老家了。但问题是，农村也出现了大量的无人村。湖南自驾游的路上，我居然发现了一大片无人居住的房子，楼外均被杂草包围。走进屋内，拥有大量的遗留物，不知道这里曾经发生了什么，有着什么样的故事。这么多的遗留物，军大衣，还有雨衣，柜子这全是衣服。万万没想到这里居然还有电视机呀！还有玉鑫的那个，这叫什么音响是吧？玉鑫的音响，这可真是想不到啊！就这么一个废弃的宿舍楼里边，居然会有这么多的遗留物。
有人没？我去，这房子好干净呀！哇，还有电视呢。哎，你看这地上感觉好干净呀，但是明显是没有人住的，你们看到没有？这床啊这么干净呀，而且是大门敞开的哦。还有一个手电呢，同款的手电，这个手电我也有啊。这个房间让我疑惑不已啊！明明是东西都特别干净，但是大门确实是敞开的。这户人家的对联居然是白的，这白色的对联一般是有2种意思，要么就是掉色了，要么就是说曾经办过白事吧。看看我的身后，右手边，左手边。其实这里边还有很多的楼，我们还没有走的。大家好，我拍一个这个几乎都是2层楼的一个村庄，它荒废的程度，它荒废的这个景象，让你难以想象。这是进村第一家，这是第2家，第2家也是楼房。别说是什么种菜长草了，看看啊，看看这个大门有多久没有开过。这边是第3家，第3家的草几乎都已经把大门给这个长齐了。这可都是楼房啊，都是现在的楼房，可不是啊。看见第3家没有？第3家大门都已经掉了。这个是第4家，看看第4家后边也是全部是2层楼现代的房子。这是第5家，第5家是个平房，这就废弃了，也不他们可惜。这个外边是3家，其实说白了一句话啊，这个，尤其这个房子也更不错。说白了一句话，这个地方还临马路啊，就在马路边。如果说它是交通不便的话，废弃了可能是不可思议。但临马路边的房子，公路已经修到家门口，这就是人家说了嘛，路通了，人。这是滕州葫芦套老村如今的情景。就剩您一个人晚上在这里了，最多的时候有一个多少人？406。您现在是在这个村子里面住吗？是的。现在这个村子里面还有几户人家呀？也不完，有16户。而这样的无人村不只是个别现象，现在已经知道的有湖南、湖北、河南、河北、广西、云南等地都有这样的无人村。朋友们、家人们，这里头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啊？10几万的人口的一个小镇，居然全部废弃了啊！这里边大概有1000户人家，1000多户，现在就剩10户人家住了。但大部分都写了封，天寒旱着进不去，还有一部分能进去了。但这家呢，明显是让人给破坏了，后来又拿铁皮给封起来，冲锋的。这是一名博主进入一栋废弃的豪宅内部拍摄的景象，里面生活用品、衣物都有，但就是不知道主人去哪了。看没看到？这个家里面有点黑啊，我给你们慢慢的拍，你们可以看一看啊。什么叫有钱人的豪横？家里的东西基本都在了，所有的东西全部在了，看看吧。哎，我也终于享受到了，看到了有钱人什么就是豪横。这么好的补品也全部扔在了这里，全是名牌衣服也全拉在这里。顺着这个楼梯啊，咱们上2楼，看看2楼，这个是他2楼的构造啊。进这个屋，这个屋里边啊，床铺、行李、所有的按摩椅以及他的奢侈品全在了啊。这个屋里面怎么说呢？就是说好像这些东西都没有被带走啊，全部是全部是一些，哎，我的天呀，这一个包，哎呀，被老鼠克了，好几万米啊！LV， 这个家里边行李、衣服，这应该是个女主人啊，这个应该是个女士，书盒、化妆品，这还有一部，这什么手机啊？我勒个去！这里头全是高档衣服，皮的、毛的，啥样的都有。我的去！也终于知道有钱的豪横了啊！这里的衣服全部都这样，看看。它这个3楼是个阳光房啊。从中可以看出，这些村庄、房屋，甚至这栋豪宅里面的生活用品都很齐全。唯一奇怪的是，房主不见了。对此，网友纷纷表示，我觉得村子末人应该是当时疫情死了不少人，所以那里已经荒废了，
默认会再回来，加上官方隐瞒这些报道。若是屋内没有什么遗留物，很可能是因为都市化、人口外移自然消亡。但是影片内有大量遗留物的屋子真的很可疑，我只能猜测是被大白给清村了，看来极可能人是被抓走的。为何门敞开，有些物品是凌乱的？除了抄家灭村外很难解释。有人说，前几年在中国 COVID-19 瘟疫大流行的时期，整个村庄被瘟疫感染，活人全灭的遗迹，现在终于一个个慢慢的被发现找出来了。还有人分析指出，还记得武汉肺炎发生前期的中国吗？那时大批的人死亡，甚至有资讯是火葬场24小时时开机，连死者身份都不验了，直接用成堆的手机当成事后清理统计身份的依据。看看村子里 OPPO 的招牌，可见那个村庄是这几年才荒废的。如果把两个资讯都在一起看，那么武汉肺炎期间，中国真的死到整村灭绝，也就是真有其事了。有人质问说，这是个什么国家，连人口多少都是国家机密。有不少人发视频问道，中国还有14亿人了吗？有网友指出，日本根据中商产业研究院资料库显示，2022年中国原盐产量仅4986.4万吨，原盐产量比疫情前的2019年6701.4万吨下降了25%，下降数字惊人。不管北京当局怎么隐瞒疫情真相，怎么想办法销毁和疫情相关的数据，以及要求各地火葬场不许流出内部数据，但随着这些无人居住的村子、房屋被人们一一发现，相信关于这场疫情的真相，也会有真相大白的一天。好的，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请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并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